这边今天的主题命名为 Programming Reality， 有点像是在撰写现实的概念，基本上就是在讲智能合约。那后面会提到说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感觉。那这边的话，我是用一个很简单 emoji 的方式代表今天的 agenda， 但是我今天我是怎么样找到这个掉的这个坑，然后再来去讲到我现在正在做什么东西。那如果有时间的话，我们可以在实际上来做一些撰写，那没有的话也没有关系。然后在最后，一个简单的这种让大家去算是功课的概念吧，让大家去想一下。嗯 ，OK。那第一个部分就是我怎么进入这个圈子的。我自己本身在过去，我自己逻辑有点怪怪。我自己本身也是跟大家一样，是念理工科的。然后念完了以后，在美国，但是并没有很想要往理工科方面走，后来走向了法律，所以就在美国也在念完读完法律以后，在律师事务所做专利诉讼相关的东西。但做完了以后，发现好像也不是我想要的。所以就又再回去慢慢摸索，到处看，最后走进了 Web 3，好死不死有运气还蛮不错的，在2017年的时候进入了一个去中心化交易所，然后但是那时候在做的时候比较是做法律相关的东西，后来发现毕竟有智能合约这样子一个工具，有这么好的工具，后来想说不然就自己下来实做看看，那实做以后发现也是蛮有心得的，所以就一路这样子走到了今天。首先来说，我为什么会进入这个 blockchain？ 从一个法律的角度来说，最重要的对我来说就是两个 trustless。刚刚有大家听到很多次 trustless 这样子一个特性，然后对我来说还有另外一个特性，就是它一个非常低成本、高效率的方式来做执行。那这两个什么意思？我等一下会再跟大家用一些例子来讨论。那当然还有一些其他这些不同的特性，也都是相当的非常重要，也是我们在 Web2 里面很难去做呈现 的一些特性。那讲到这边，除了刚刚那些特性以外啊，在技术的开发上面也是有一定的 也是有一定的效率啊。大家左边可以看一下，在 Web2 说一个要架设网站的时候可能会用到这些的工具，反观右边可以看得到 Web3所会需要的工具呢，相对来说就会少了比较少一点。比如说像Web3 的 backend payment 的 system 等等，还有 server 等等的，其实都完全可以靠以太坊。我今天只提到以太坊，但是当然可以呼应到很多其他的这个链。那所以等于说在 Web3 的这个世界里面，好像只需要学几样东西，你其实就已经可以在推广的这个速度上面就会相对来说快很多。然后第二个也是，你也不会受到这么多中间第三方的影响。也就是说，当你要架设网站的时候，如果你是架设在一个中心化的地方，那你也许以后就没有办法，过了10年20年，这家公司没了，你的转让也就会有一点危险这样子。那当然有这样的好处，除了想要 share 这个比较是有技术相关的资源以外，或 comparison 以外。当然我还是要学一下，因为在座好像不是每一个人都是就是学技术的，所以这边如果大家有兴趣，如果不是以技术为出身的话，其实 Web3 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资源哦。那这边有一个资源是让大家可以看一下，是如果你是一个非技术人员的话，你要怎么样进入 Web3？ 那这边就会给你一些简单的一些步骤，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再进去看一下。好。那刚前面大家讲了一些，现在开始可以讲我自己本身怎么进入这些DAO的这个世界里面。那大家2020初的时候，刚疫情开始的时候，大家都待在家里，所以我就开始上一些 Discord， 然后开始去看一些DAO这样子。第一个我看到的DAO叫做 Estonia DAO， Estonia 是一个欧洲的国家，它叫做爱沙尼亚。那爱沙尼亚它是蛮有趣的，如果大家对他有认识的话，可能会知道说他有一个叫做 e-resident 的东西，也就是说你不需要到他这个国家，你也可以成为他的一个公民，有一点数位公民这样的一个概念。那当时我们想要建立这样的道呢，刚我们讨论一些道的精神啊等等的以后，就会知道说好像大家就是有一股力量，然后想要往前冲，想要做一些事情，要在这世界上面做一些有影响力的事情。那刚好Estonia 这个地方有这样子的一个
组织的架构，让我们可以直接在上面做迭代，在上面做这个堆叠啊。然后，所以我们就是试着想要往这个方向走，但是殊不知呢，其实如果要跟实体有接触，还是会需要跟政府的规范啊，或者是要跟政府要做一些交道啊等等的。所以在以一个去中心化的方式来做执行的话，相对来说会变得非常的混乱。像刚刚 Jackie 有提到，如果你真的要走 fully decentralized， 其实还是有一定的困难度。所以从这边开始玩，后来就会发现哦，其实有很多其他不同的 DAO 也出现。那我另外也看到的是 Lex DAO， Lex DAO 它是主要比较以所谓叫做 legal engineer， 所以刚好跟我的背景其实非常相似，就是一个法律的背景，然后也有一些理工科的成分在。那 Lex DAO 这个地方呢，它就是一群志同道合的法律人士，而不一定每一个都是律师，在这个 DAO 里面想要为 DAO 这个Web3 啊，不一定只是 DAO， 为 Web3 呢，在这个把它正规化这么一个想法，然后同时呢提供一些工具让大家去使用，让大家去实作，做以后有发让大家从这个角度来看说是不是真的来做一个 comparison， 简单的 comparison， 看是不是跟现实生活 Web2 的执行方式会不一样这样子。所以在这个 lifestyle 里面就开始萌生出很多不同的小小的工具，然后大家也会慢慢一个一个这样提供。在 lifestyle 里面呢，开始我就开始看毕竟因为都是法律人士，很多的都是法律人士，其中有一篇我看到这样的一个文件叫做 Code Deference Agreement。 其实刚刚 Jackie 有提到类似的一个想法，就是程式码本身就是法律，那这是一个相对极端的一个做法。那这边提到我说为什么会用这个文件来当做一个来做介绍呢，其实与其我在讲这个文件里面的内容，大家可以想象说如果是艺术品的一个版税要怎么样来做执行。假设我今天是一个艺术家的话，我要出一个艺术商品，我要去卖给了一个收集一个这个 collector 要去转卖的时候，都会有这样的一个版税的概念。可是这版税的概念呢，是谁由谁来执行？你今天可以跟你的律师去写一个合约，把这个东西写在里面了以后，那有在这个文件上面啊，你也可以拿到法庭里面去做。假设后面有什么事情要去解决的话，你也可以拿到法庭上面去做。可是当你要去做实际执行的时候，大家有没有什么想法？是要来谁帮你来去做拿这个版税的动作？大家有没有想法？谁来帮你去找这版税？要帮你把这个，如果你有二级市场做交易的时候，在 Web2 的这个世界里面，谁去帮你把这个版税要回来？如果你是艺术家，画廊，自己也有，对，自己也有，画廊也有，也有可能找中立的第三方来帮你做这些事情。好，重点是呢，就是这些事情会要有一个人来帮你去做，那这个人他。我应该这么说，我换一个问题来问，如果说今天是明年的话，我去找这些画廊，找这些律师，找这中间第三方，他也许还可以帮我处理。那如果把时间拉长一点，我拉到50年了，这些画廊还在吗？这个律师还在吗？这中间第三方还在吗？如果我再把它拉到100年的话，那怎么办？那这些东西是要谁来帮你处理？毕竟大家所看到的名画很多都是经过很多的转手啊，那这个中间的记录要怎么样去做等等的，是谁要来帮你做？在一个 Web2 的世界里面，好像就相对来说比较不容易这样子达到。那这位提出来这个 Code Deference Agreement 哦，那我其实也有同样的问题。好，你今天是把它弄在把这个同样的框架是放在 DAO 的上面，也就是说，好，也许 DAO 的某些成分是可以把它用 Code 来帮你去做执行。或者是如果你今天把它写成是这个样子的时候，那谁要来帮你去 maintain 这些 code， 谁要来帮你做这些执行？那这是我还没有在看到智能合约的时候有这样的一些问题产生，所以我就再往下继续看，往下继续看呢，就发现一个东西叫做 Moloch。Moloch 它本身是一个古希腊的一个神明，它是一个好，我不知道它是好还是不好，可是它基本上就是一个 the god of coordination failure， 意思就是说呢。当在人与人之间要去做协调的时候，经过不同资讯不对等或者是资源不对等分配的问题等等等等上面，会造成在人与人协调之间的这个过程会有一定的摩擦。那
Malik 呢，他就是 got a coordination failure， 也就是因为人与人之间没有办法做一个很良好的协调，所以呢，大家就是要奉献自己自己的小朋友给这个神明，这是大概这样的一个概念。那也就是希望说有这样的一个神明保佑大家在人与人协调的时候有一定的共识。一个例子简单来说，这个球分困境大家肯定应该都知道，应该都 OK。所以简单来说，最好的结果当然就是甲乙都沉默，所以两个人都可以达到最好的这个结果。但是这个变成是，如果把它拉远一点来看的话，其实它 本身就是它的框架是一个问题，框架没有办法让人与人之间做到一个很好的协调。如果今天把这两个人都放在同一个房间，他们两个可以去先沟通的时候再去做被质问这件事情的时候，相信 99% 的机会应该都是走甲乙沉默的这一块路。可是就是因为甲乙之间没有办法去做沟通，不管是任何原因啊，资源啊，文化不一样啊，等等等等的原因，都可能很容易造成这样子甲乙没有办法去做协调的事情，那也没有办法达到最好的效益。这某些程度就是在 Malik 想要来解决的一个问题，或者是开创一个这样子一个比较新兴的想法，让大家去想说怎么样用智能合约的方式来让人与人之间做协调的时候更方便更便利。因为毕竟智能合约本身都是公开透明，任何人都可以在执行之前都可以先检测说这个智能合约是不是 OK 的，是不是有问题。所以我就开始看到，那 Malik 自己本身呢，他就是在提倡一个 minimally viable for profit DAO， 最小可行的盈利性的 DAO。 那这边就可以看到，他把其实这边有一个简单的这个 struct， 那这个 struct 就是一个提案。那提案就可以看到说，其实有一点慢慢走向公司法的走向嘛，不管是里面有一些，比如说像这边有提到 share requested， 像刚刚 Jack 有提到股份这样子一个概念，所以你可以去发起一个提议，去跟这个 DAO 去跟他要一些这个公司的股份。那所以这些所有的这个提案的过程呢，都是用上链的方式来做解决。那你也可以看到中间这边还有 starting period 啊 ，yes votes 啊 ，no votes 等等等等。这样子一些比较类似公司法再去做投票上面的一些规范。那除了这个 proposal 以外，还有这样子一个 member 这样子一个架构。那 member 也是会去确定说，哦，每个人都有这样的一个 shares。那在 Malik 这个体制底下呢，他们使用的 shares 方式是用 ERC20 的方式，也就是一般大家常见的代币，不管是稳定币啊等等，他们背后的技术都是用 ERC20 的方式来做解决。所以说，这边就可以看到说，好，有一些慢慢这种。算是组织形态的方式慢慢的呈现，不一定是要公司法，有些可以是其他非营利组织的这种基金会的方式，也是慢慢这样子从这个把等于是把现实生活中大家所会用到的一些方式慢慢把它注入在这个智能合约里面。所以就呼应刚刚一开始的主题，就是 programming reality， 你把这个现实生活的你把这个现实会有影响的结果把它写到智能合约里面来直接做执行。那除了在这个 Malik 刚刚有提到是比较有点类似像这种一般现在在 Web2 里面组织的方式，它其中有一个最酷的地方，也就是在 Web2 里面没有办法执行的一个方式叫做 Rage Quit。 Rage Quit 是一个可能在游戏里面出现的一个名词。那我不知道大家可能知道说，哦，如果在打格斗游戏快打旋风等等，就真的很不爽的，可能就是拔电源啊等等，这种行为就叫 rage quit。 那大家都很讨厌这种行为嘛。但是呢，在这个里面呢，用的方法它是用这种方式用，也就是说每个人都会有自己，假设我都已经是成员了，那我就会有拥有这个 DAO 的代币。那我拥有这个 DAO 的代币呢，当有一个新的提案要出现的时候，假设如果我不同意这个提案的时候，那我也许就可以用 bridge quit 的方式来执行。那如果我先提一下说，如果在 Web2 的时候，假设你今天在一个公司，你有三五个好朋友一起成立了一个公司，但是呢，公司大家都知道可能会需要 pivot， 最后可能要转一个方向。假设如果你是成员之一，你不同意这个转的方向的话，那你要怎么办？那有什么想法？你要怎么去执行？抽离资金，对，
可是你要怎么去做这件事情？你要跟谁去做这件事情？你要去怎么样在账本上面去呈现这些事情？这些都是一个很大的问题，需要有时间，需要有成本，要有人力，要来帮你做这些事情。所以 Race Quit 这边呢，提到一个非常酷的东西，就是你可以今天选择你要烧掉你多少的代币，然后换取这个 DAO 里面的国库的资金，表示你的不同意，也让你有办法直接抽离，然后不需要经过任何这种高成本的执行的方式来让你离开你这个 DAO。所以慢慢出现这种Web 2在 Web 2里面相对没有办法达到，或者是需要用非常高成本、低效率的方式才能达到的一个方式哦。所以我看到这个以后，我的想法就是这个，就是真的是有一点脑袋就是有点爆炸这种感觉哦，mind blown，想说哇哦，这种事情可以发生在区块链上面的话，那我实际上有好多东西其他都可以去做哦。很简单的，比如说像是银行在付钱，如果我要买房子的时候，我要跟卖家买房子的时候，我不相信你有这个房子，你也不相信我有这个钱，那我们就要找中间第三方。但是如果我用智能合约来做的话，我可以知道说，假设我的房子是用 NFT 执行的话，你知道我拥有，我也可以看得很清楚，知道说你有多少钱。就像我们知道不知道里面有多少钱的，对，所以我可以知道这两个事情都很明显。我甚至都可以用智能合约的方式把这两个资产都锁起来，确定锁起来以后再去做转换。所以我中间完全不需要银行，我不需要有一个任何的中间第三方，只要我合约写的 OK，但是在合约没有问题的状况之下，就可以直接做这样的转换，那就不会有太大的问题，也就是让人的生活可以达到这种非常低成本、高效率，也是一种不需要信赖对方的方式来执行。所以呢，我就开始走进了这个写程式这块领域。那这边如果大家没有看过的话，这叫 Remix。Remix 是一个以太坊基金会自己推出来的一个网络上面就可以直接撰写区块链的一个工具哦。那一开始我就直接在这上面直接做，还蛮酷的。如果大家有兴趣想要跳入进写智能合约的话，这是会是一个非常好的入门的工具，你就不需要再 set up environment 啊什么东西的。如果毕竟后面在出职场里进职场的时候都是在做法律相关的东西，所以完全没有在碰这些东西，所以对我来说，写程式刚进来，真的要去撰写智能合约的时候，也是蛮头大的，蛮头痛的，所以就开始看到这个 Remix 这样的一个非常好的工具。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想要来说写一些非常简单的智能合约的话，欢迎大家来使用这个 Remix。那其实如果大家有这个简报的话，其实每个简报页面下面都有一些相关的资源，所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有连结的。所以我就开始写。那这是我第一个写的，跟一些就我刚刚在讲 lifestyle 里面的一些同好写的一个很简单的智能合约，大家可以看一下，如果有就技术背景的话，其实一看就知道这是在干嘛。但我这边有一个问题，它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资源分配的合约嘛，就是你放 ETH 进去，然后 ETH 就可以依照你要谁是接收者，然后就慢慢这样子把它发送出去。但我想有一个问题想问，大家有没有发现后面有这个 string memory message？有没有觉得说为什么它就是在传钱呢？为什么要有这个 message 的成分在？大家有什么想法？讯息对话，蛮接近的。其实毕竟因为大家都是在这个里面都是法律人士的，所以大家里面肯定会想说，哦，可能有些合约要放上去之类的，所以就会放一个这个简单的字串，让它先当这个 placeholder。如果以后要上一些合约啊，就是所谓合约不是那个智能合约，我说人与人之间这个撰写这个合约这样子，可以把它写上去，因为这是一个小小的这个 tangent。OK，所以除了这以外，就开始从这种非常简单的智能合约开始看，然后后来 NFT 暴走了以后，也开始去看看版税相关的一些研究，那就做了一些很简单的这种脑力激荡吧，可以这么说。那这边是想到说，如果说版税这个东西是可以慢慢衰退的，也就是说，第一个当然一级市场卖出去的东西可能就是原价，可是当你第一个收藏家卖给第二个收藏家的时候，它就是一定固定的版税。那这版税呢，是不是在第二个收藏家跑到第三个收藏家的时候，
是不是可以减少一点，让大家有点像是 grow the pie 的感觉，每个人都有。当你是购买了这个艺术品的时候，你其实就是像宝宝刚说 skin in the game 这样的一个感觉。那假设到最后，因为这个 royalty 当然版税本来就是 100% 就是有限的哦，所以那如果这个版税全部都被占满了以后，那是不是最后一个人拿到的时候，他就变成是一个公共财这样子一个感觉。所以有这样子一些这种脑力激荡，就在玩不同的这样子一个 pattern 啊，觉得这还蛮有趣的。那所以从那边大概这时候是2020，那后来就开始真正有在刚好遇到一些其他志同道同的朋友，开始建了一些不同的工具。那这边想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介绍。那不知道到目前为止大家有什么问题 ？OK， 好，在做工具部分，我在一个团体叫做 Kelly。那 Kelly 就是从刚刚我讲的 lifestyle 里面出来的。那我们有其中一个工具叫做 Wrapper。那这 Wrapper 是要来干嘛？它非常简单，就是一个 mint NFT 的一个工具而已。但是呢，它在 NFT 上面它所附加的并不是一个艺术商品，它是一个公司法人。所以在这边可以看到，你可以去铸造 LLC 的这个 NFT。你可以去铸造非盈利组织的相关的 NFT， 或者甚至于是 charter 算是没有被国家认证的一些这种组织的机制的一些章程吧。那你可以面这些 NFT， 然后我们在这个法人的这个章程里面都会写到说，我们会提到任何有就是只要你拥有这颗 NFT 的这个钱包地址的话，就有点像是附加了一个小泡泡这样子，然后后面加了一个法人的背景，给你这样子一个感觉。所以我们有点搭配，就用链上的方式执行，可是底下的这个法人的合约等等是有点呼应这个法律上面执行的这个呼应链上面执行的一些动作。比如说刚刚提到，你如果拥有这个 NFT 的话，代表你这个钱包就是一个法人。那如果说我要转换给另外一个人，或者说卖给另外一个人的时候，那我们在这个章程里面有提到，假设一做转换的时候，下一个所拥有的钱包的地址就会是这个被这个法人的这个泡泡给包住，大概是这样子。然后所以这是其中一个我们有做到的工具，然后现在也在上线了，底下有那个连接大家可以看一下。然后呢，另外一个我们其他的工具就是DAO的工具，你要怎么样去用在链上的方式来组织成一个 DAO， 那我们叫做 Kelly DAO。这边也可以看到我们刚刚这个 wrapper 所印出来的 NFT 就呈现在这个 Kelly DAO 里面，就可以从很简单这样子一个 DAO 这个 DAO 的页面来看到说，原来这个 DAO 呢是有一个法人的背，有一个法人的支撑，那这个法人支撑就是所谓的有限公司的。这个 DAO 蛮有趣的，这个 DAO 是一个 real world asset， 它等于是在买不同的现实的现实生活的这个房地产。然后其实最近之前他们买在 Idaho， 在美国的其中一个州有买农场，然后最近有在田纳西有买一个apartment 吧，我记得没有错，一个套房这样子。然后最近成为 Airbnb 的 super host， 还蛮酷的。然后这边就可以看到说 OK。这边有一些简单的 DAO 相关的资讯，可以看到他们的 treasury， 也可以看得到所有成员，然后在底下这边可以看到一些投票的就是你可以提案然后让大家去做投票的机制。除了这个以外，每一个在上面每一个在这 Kelly DAO 上面这平台上面做召唤的 DAO， 它都可以去做一些其他附加的功能。比如说这边有一个简单的附加的功能，就是让大家可以去做换币。刚刚我还没有提到说每个 Kelly DAO 其实自己本身背后都会有一个自己的代币，那这个代币要怎么样去使用呢？就是看你要怎么样去使用。代币本身可以作为不可转换的，也可以作为转换的。那如果你一旦作为不可转换的话呢，你其实可以来做一个简单有点像刚刚看到 Juice Box 或者是这样的 Crowdfund 一样这样子一个功能哦。那也是就是你自己定这个兑换率，然后来做一个非常简单的去做兑换。那从这个 RWA 这个 DAO 的角度来说呢，它其实是一个 consortium 有点像是一个协会的概念啊。那它用这个 swap 的功能来去做一个
卖他会员的一个方式，所以他这边定每一个 RWA 的 token， 大概是30块美金。那你买多，那你就只是话语权比较多这样子一个概念了。目前大概是这样子。所以有些这种不同的功能，可以让 DAO 呢，在一个虚拟的环境底下，也不需要认识任何人，就可以直接，因为我们大家有志同，就有一定的想法，对某些事情有一定的这个理念，然后直接用这样的方式，完全用智能合约的方式来做执行。这边可能就不再赘述，但是大概讲一下，大概就是我们这个 Cali DAO 它如果要发起提议的话，其实跟刚刚 Molly 看到有一点点小小不一样，但是我们这边是比较接近公司法一点，因为毕竟要搭配的是底下的这个法人，就是美国的各个不是说各个州了，就有一些特定的州的这个法人，我们自己觉得比较合适的州，然后来让他们可以让任何人任何 DAO 都可以去铸造这样子的一个法人 NFT 这样子一个概念。然后这是 Cali 的部分 ，Cali 部分其实有点抽象，不知道大家有什么问题。请问一下，所以 Cali 是 DAO Zero 的 project 还是这边的一个？对对，算是不是 DAO Zero 的， okay. 对对对。那 Cali 是什么意思 ？Cali 哦，对 ，Cali 其实它是印度的一个神明，然后它是就有点在玩这个神明的这种命，对，它是一个最印度最强大的神明，它基本上会把猫给吃掉的，就是这样的概念，对对对对对。OK， 上线多长时间？现在这个、大概一年多吧。OK， 然后这是 Cali 的部分，所以跟我自己本身的背景比较有一点关系。那如果大家有兴趣想要在 Cali 上面召唤一个 DAO 的话，其实我们用英文在讲的话就是真的用讲 summon， 因为在 Molik 从 Molik 的体系来说，大家都会用 summon DAO 这么一个讲法，就是召唤一个新的 DAO 出来。那如果大家有兴趣要召唤一个新的 DAO 的话，欢迎来到 Cali。 那如果想要看其他不同的功能其他不同的工具，我都其实蛮欢迎去看一看的，因为不一定要真的，就算我自己在做 Cali， 大家其实也不一定要做 Cali， 因为其实毕竟每个 DAO 长得都不太一样，所要做的事情也都不太一样，我们适不适合也没有一定，所以大家看一看，看到自己适合喜欢的比较重要。Cali 有开源吗？有，全部开源。真的？全部全部。所以连接都在上面。连接都在那个每个，没错没错，都在下面。对，然后每个合约在 Etherscan 上面其实都可以看到。然后第二个我在做的是DAO Zero 这个场域里面叫做 Arming 的一个东西，它算是一个学习的场域，等于是让大家去做解任务拿代币的这个一个这样的一个场域啊。之所以为什么想要来做这个东西，我觉得刚好提到，其实2017年的时候就开始在做去中心化交易所，然后当时有碰到一些台湾人，那时候碰到的是比如说 Carbonhood 啊、交易所这些不同的团队，但是当时的还没有这么普及化吧，可以这么说。所以其实要做一些这种比较教育性质的东西，我觉得还是有一定的困难度。因为毕竟在这个，虽然说像刚刚 Jackie 有提到，很多这种工具哦，是等到要变到不见的时候，大家可能才是算是一个成功。可是我会有一个小小的 pushback 是，可是你当你在设立钱包的这个部分的时候，如果你不让人家自己去设立钱包的话，你很难去了解到说 Web3 为什么有这样子一些特性。如果你不了解这些特性的话，你要来在使用的时候，那你使用的方式其实跟 Web2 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那底层为什么要去接 Web3？ 所以我会有这些疑问在。那老实说，现在我这样的疑问是不是对的，那我们就继续再看下去，一步一步这样走。好，所以 Army 呢部分我们是想要解任务拿代币，那每个任务的本身会到最后加算是建成一个技能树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从下面，然后解任务拿到一定的代币了以后，你就可以再去执行更多其他的任务。那一部分是因为现在当然 Web3 大家也比较认识了，大家也比较会愿意尝试了，所以希望用这个方式，那整个所有架构大家也会慢慢提到，所有东西都是完全上链，那也是希望大家用实作的方式慢慢了解说 Web3 为什么有跟 Web2 使用的方式不一样。那除了当然技能树这个东西呢，很多在玩游戏知道，
技能书大概就是你大概已经知道一个结果了，可是就是你已经知道说 max out 大概是会长什么样子。可是毕竟在 Web3 哦， Web3 这个场域呢是一个没有尽头的场域，所以我们会希望是邀请任何有执行过其中任务的人都可以在上面搭建，在做上面堆叠，让我们大家一起增让去培育这棵技能树。那这个部分的话，其实我们也有前端什么都已经做出来，就是我们现在算是在测试阶段了，等一下可以看一下。那大家主要流程是这个样子，任何人进来都可以去做任何人都可以来进来做学习。进来做学习要领一个叫做 SVG NFT 的东西，那这个有点像是成绩单的概念。那为什么是成绩单？我等一下会用这个用，其实就长这个样子。我等一下会再回到这边。它就是一个 SVG NFT， 它是一个完全上链的一个智能合约，然后可以依照你在这个技能树的成长过程，它会完全帮你在这 SVG 上面做呈现。也就是说，今天我们这个团队不见了，这东西都还是会存在。那领完这 SVG NFT 了，就变成是它是成绩单，也是一个通行证啊，那你就可以开始执行各个不同的任务，就解任务拿代币等等。那当然，我们这个机制里面除了要给这个使用者一些回馈以外，我们当然最重要在这个场域里面，当然还是任务设计者，还是要有一个好的老师。所以在这设计的成分上面，我们还是加一个，其实当任何一个使用者完成了一个任务的时候，他所得到的经验值同样的也会给到任务设计者身上，所以让在这个环境里面希望是可以达到一种比较互相交流的感觉，而不是一个单方面单向的走道。那当然就是走拿接到一定的任务接到任务拿到代币，那你过了一定的代币数量就可以再接更高级的任务，大概是这个样子。Token 自己本身我们现在目前是假设它是不能转换的，那只能是做一些简单 playground 上面的治理，比如像是这个环节刚才到说代币要花多少才能去执行下一个任务啊等等，这样子一些相对在运作上面的机制的。那这个刚刚提到 SVG NFT， 因为现在在测试阶段，所以都基本上都是零，但是有一个可以看得到它应该不会太小，但是你有没有看到33旁边那个小字是 percentage of progress，就是你这个进度的过程，然后右边是它的经验值，然后底下当然就是 quest 的名称，然后这边是写五五大松。那这边呼应的呢，这个参与者他所做出来这个五五大松本身这个任务呢，它是有三个小的任务，那这个小的任务呢，这边就可以看到说它已经过了其中一个，所以大概是33%这样子。然后在这个任务总览的这个部分呢，右上角看到一人就是代表说他有一个人完成，然后有多少人这个完成率大概是多少这样子。again 这边其实已经都是可以去玩玩看，所以如果大家有拿到简报的话，可以下面按链接可以上去看看。那除了这个以外，除了这个架构以外呢，所以后来在发展，因为 token 自己本身如果不做作为是不可转换的话，代表说你没有办法让它经济化。那我们也不需要把它经济化，因为其实还有很多其他东西可以寻求不同的经济的模式。其中一个经济的模式，我们就是把这个任务本身呢做成是 NFT 这样子的概念。但是 NFT 这种概念，我自己是觉得说 ，OK， 你要丢艺术品是当然是很 OK， 但是我自己本身，我们这个组织又不是艺术相关的，我们丢艺术品出去好像有点不太对。所以就想一些有没有跟这种看看说任务有没有达到某些程度的 impact， 有没有什么样的影响力？那也许是从有多少人参加，然后有多少人完成这些任务的方式来慢慢带出这个影响力。所以就会看到说，好，那我在这个卖 NFT 的时候呢，我也把它做成是一个 NFT， 然后我上面可以去做记录，说有多少人完成了，然后它的 impact percentage 大概是长什么样子。这个如果有大家有在Web3 最近有在看的话，有个名称叫做 HyperCert， 之前前一阵子好像那个 Vivian 有来讨论过 HyperCert 这样子一个理念，所以某些程度有点类似像这样子的概念。任何人都可以来面这个 NFT， 有点是在做donation 这样子一个概念嘛。它是当然就是希望说，如果你觉得这个课程对你有
有利，你有学到很多东西，那你可以在从这上面做一个回馈这样的。然后买这 NFT， 那这 NFT 我们当设目前设定是作为是 open edition， 就是任何人都可以来面，然后也不会有一个结果，也不会有一个截止日期，那就是你要面就是面，那等于意义就是除了这个拿收到的钱是回到我们这个Army 的这个 DAO 以外，那一部分也会就是转给这个任务发起的这样子，所以希望从这些不同的机制在这个DAO 让它的运作上面比较火一点吧，比较不会像是一般这样公司用踏档的方式来执行。所以这个到目所以讲到最后，我们现在目前为止这个 Army 所提出来这个东西叫 Playground， Playground 的组织的结构大概是这样子的样子。这个部分我好像是有点晚，好有点晚。好，我本来这边想要直接抓拉 Remix 出来，然后写。可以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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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可以。我还没有练习，没有，我先把这丢出来就好了。就是最近有一个议题叫做，也不是议题啊 ，EIP 叫4337啊，不是6551啊？哦，不是，我比较想4337，对对对，4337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有听过吗？4337它有点是 wallet abstraction 的概念。现在如果说你用如果你在小狐狸上面直接建一个钱包的话，你就直接已经上链了嘛？那你就直接从这，如果你的你的 wallet 被 hack 啊等等，让人家就可以使用你的 wallet。那最近4337提到的是说，如果在这 wallet 上面再加一个智能合约，然后你可以控制上面所有权限的话，就即使你的钱包被 hack 了，你没有办法上的去那个 smart contract。如果你的 smart contract 上面有做一些权限的管理的话，其实它就可以比较有效的去管理你的钱包这样子。那这边给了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回家试试看。这个简报底下也是有那个有连结，有答案的。本来想要再做另外一个是 multi sig， 就多签钱包。那会提到多签钱包的原因，一部分是因为刚刚有提到 Kali， 但 Kali 这样子比较 full fledge， 就是很多功能的 DAO 的平台，一开始来说可能会有点太过复杂。老实说是这样也没有错，因为真的有太多东西需要去理解以后才能来使用。但如果你是一个 DAO 想要来执行的话，我蛮建议的是直接用 multi sig 的方式。multi sig 多签钱包其实有蛮多的，现在市场上有一些，比如说像大家可能会常见的是 Gnosis Safe 这个多签钱包，那蛮多人在使用的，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上去看一看。那多签钱包的意思是在于一个它是一个智能合约，那智能合约本身 ，OK， 智能合约本身它可以让你去它等于是只有在管国库这样的一个概念哦。那你管国库，然后大家还是要去做投票，可是投票就是一人一票的方式来做执行，所以没有到像公司法任何每个人是用股份的方式来做执行。所以你在这里面呢，你可以放任何的资产，你可以放 NFT， 你可以放稳定币，你可以放以太币。等等都可以放在里面，然后去做一个很简单的投票，然后来去做一些资源上面的分配。那这是一个非常好入门的一个工具，所以如果有对想要开启一个 DAO 的话，不太知道怎么开启，然后又觉得它有点太过复杂的话，我觉得蛮推这个 Safe， 然后大家先来使用。那事实上有蛮多台湾人，我蛮确定应该很多人在使用这个东西。所以这个是有点像取代那个 Genesis， 有一个分散的钱包，是类似那样，类似那样的感觉，对对对，没错。那它就是一个，我可以其实是 Gnosis， 对对对 ，Gnosis， 像不知道也是用这个来，你们也是用这个，对，啊，其实很多 Gnosis 还是用这个。是一样的，一样的，对对对，是一样的。他改名了，对，他改名。太帅了，我认不得，你知道吗？没错没错，是同一个。Gnosis 以前很 geek。就是、没错没错，他要改名叫 Safe，改名叫 Safe， 对对对，哇，所以我蛮确定蛮多在台湾人也有在认识，然后如果上网去找新手教学，应该很容易就可以找到，蛮方便用，使用者体验其实相对来说也是蛮不错的，蛮推荐大家使用，那其实要写这样的一个钱包也不是特别难啊，那如果说大家有大家可以先去试做一下。然后底下也是有答案这样的。那
老实说呢 ，multisig 这个东西呢，也不是说，应该这样说，如果我写的 multisig， 我相信跟在座写的 multisig 可能有点长得不太一样，因为大家所要求的功能，要求的这个想要这个 multisig 想要做多签钱包想要做的事情，可能会有一点点不太一样。至于在权不管是在权限的管理啊，或者是等等其他的用法，所以并不是说 multisig 它是一个大家都。当然是这个 concept 大家都了解了，但是实际上要怎么样去做执行，都还是要再去检视这个钱包，各个不同的钱包，它的背后的合约，然后才能确定说这个东西是不是可以使用的。然后再来的话，基本上大概是这边。最后其实，刚有跟宝博跟 Jackie 的小聊。最后想要给大家一些这叫什么一个 quote 好了，这也是以太坊基金会自己所深信的一个算是理念好了，理念。他说 ，A finite game is played for the purpose of winning, an infinite game is played for the purpose of continuing the play。参加一个有限的赛局，你的目的其实因为你已经知道你知道它有结果，你就会想要往那个结果往前冲，所以你就会忘记了很多的其他的成分，是你可能就会略过的。但是如果你参加的是一个 infinite game， 就好像是 G0B， 像是以太坊这样子一个场域，它其实是没有任何的目标的。大家可能有知道说它的理念大概是在哪里，可是它没有一个很实质的目标，所以它就是。想要建造一种这种无限赛局的感觉，那要让未来想要参加的人，未来有同样相同理念的人，也有办法去学习，也有办法跟着一起成长。那以太坊这边它是有点把它当作是花园的概念，所以在以太坊工作里面的不是工作，在以太坊里面有贡献的人，他都好像是一个园丁一样，在这个花园里面慢慢去扶持这整个 ecosystem， 让这整个生态系越来越大，越来越成长茁，越来越长大这样子。那这个部分啊，对，这是最后我想要 share 给大家的一个简单的 quote。那这边有简单的例子 ，finite game 有限赛局的话，我觉得最极端的应该就是圈圈叉叉吧。你能做的事情没有很多，你能玩的多，你也许可以把圈圈换成是三角形之类的，但是你其他变化并没有很多嘛。那如果我们再往右边一点跑的话，可能是。篮球，比如说像篮球比赛，他这如果秀这个队，这个国王队可能有点透露我年龄，但是这是我这个国王队这样子。那篮球本身也是有一定的框架，大家有一定的目的，但是你要怎么样去玩，你要怎么样运球，你要怎么投篮，你要怎么样去灌篮，这都是你可以自己去再去做发想。然后当然就往右会看到 G0B 啊、以太坊这种更没有目的的，没有一个。目标的讲没有目标，这样好像感觉很负面哦。但是它就是一个希望大家有一个，大家都有同样的理念，有一个很大的方向想要往前走，但是要怎么样执行，就是看每个个人。那也就是希望说，在座的各位，毕竟是在这个台湾最高学府，希望大家可以跳脱我们现在既有的一些社会的框架给的框架，然后踏入这个。新的世界，这个虚拟的世界，然后来里面做一点事情，写一些智能合约，不需要写得太好，就是来做分享。一旦东西有做出来了，以后一定会有人看到，只是一部分就是 GNB 的这样子的一个概念。你只要把共笔写出来了，哪怕是10年、20年，就是会有人会看到，有人会慢慢用你所之前搭建过的东西，然后在上面做继续搭建。这就是开源开放最好的一个成果，然后也是希望这样子，然后达到一个最好的效应，让大家跳脱出台湾本身这个地域上面的一个限制。谢谢大家。太棒了 ，OK， 所以这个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哇，太好了，今天很好，来。如果没有的话，要怎么把这些虚拟世界中的事情跟现实社会中的一些事情把它串联起来？
That's great。 嗯，好问题，非常好问题，非常好问题。其实一部分也是大家看到公司，我自己在做公司法跟 DAO 之间的连接，有点某些程度在上面就是要把 Web 2跟 Web 3把它这两个的中间的界限模糊化。但是你提到这东西，老实说 Web 3这个领域非常大，智能合约它也是代表很多不同的东西，它可以代表是稳定币，它可以代表是 DAO 本身的这个底层的技术，它又可以代表很多不同的这个工具哦，所以还可能要比较往里面走一点，比如说像稳定币来说，它就会有不同的这个在国域上面会有政策上面的一些影响。那唯一只能来解决的这些事情呢，就是一直做尝试。你看美国这么大，它底下还是有，它虽然说法规管得这么严，底下还是有非常多人在去做尝试，因为大家就是跟着这个理念，因为知道说在未来已经像宝国说，以后可能就不会有国家与国家这样子之间的一个互动，以后可能就是完全都是在 digital 的国，变成是 digital 的国家。然后我相信以后会有更多新兴的所谓的 nation state， 就是不同的这种国家的出现。那这种方式，当然每个国家有自己的文化，有自己的一些想法，所以在运用这些科技上面，当然就会有不同的这个想法，然后有不同的规范。那所以说，如果真的有涉及到，你如果在做一些专案，有涉及到一些 Web 2。比如说法规啊，或者等等的话，就会建议去看各个不同国家的对于 Web 3的想法。比如说像日本就相对说比较 open 一点，美国可能就没有那么 open。如果是到新加坡，相对来说也是比较 open 一点。其实他们都还有沙盒，然后让你去做去做尝试等等的，从这个角度出发的。好，谢谢。我补充一下哈，就是在这个课堂上面，我还是鼓励大家在。就是有机会的话会在主网上面去做一些尝试，但是你如果是做到，你还是免不了有可能会发出 token。 那 token 这个词在台湾的法令上面还是相对有点小敏感，但是你只要不要让这个 token 去上到所谓中心交易所去做所谓的这种有价交易的话，我觉得应该是不会有什么问题的。那有问题呢，就是说是否教育用途 education purpose， 这是各位现在的一个最强大的护身符。那再有问题就是说是老师的课啊，这样啊，那但是我们还是要有一个 disclaimer 啊，就这堂课绝对不鼓励大家去进行这个财务金融相关的操作啊。那还有一个点呢是，不要触碰区块链，暂时不要触碰区块链跟法定货币之间的联动啊，就是像许不雅已经 run 到第三 round 了啊，才敢稍微碰一下。那而且美国现在的美元法币支付去做 Web3 的一些这种所谓的 payment 相对是比较先进的，台湾是一个连 PayPal 都没办法用的地方 OK、然后 Stripe 也没办法用的地方 OK、然后所以不要去暂时不要去触碰法币跟虚拟货币或 token 之间的联动、那所谓法币就是包含新台币刷卡或者是美元的这种付款、那另外同学刚刚提到的这个问题呢，我觉得你可以去收听宝博朋友说其中一集啊，就是叫做李嘉图合约，这东西真的很酷，但是我也有点听不懂。他的意思是说有一群人试着想要整合智能合约的程式码跟法律条文，那让智能合约程式码写完以后按一个钮就可以转换成法条，让法官可以直接看你有没有违法，然后再按一个钮回去又从法条变回智能合约，就是说从人类的法律合约变回，就有点像以前的这种大一统理论的这个实验了。那据说有一个 Flamingo DAO 就是用这个所谓的 Open Law 啊，那它好像就是符合李嘉图合约的这个协定。那这个细节我觉得还有待很多同学去研究。